好，我们马上要进入这个大家非常关心哦，到底这些地方的房子可不可以买呢？因为今天所谓这个包括了空屋，我们先来看几个名词哈。好，大家可能待会有些问题的话，可以下面留言，我们会帮大家来回答哈。什么叫空屋啊？空屋，我们最近看到这个柯P廉价说他在看东区空屋嘛，之前讨论很热烈哦，就是很多的房东都不愿意降租金。那柯P说现在空屋这么多，看一下我们这个空屋的比例，现在是864000多户哦，这个地役呢，在我们全国的住宅比例差不多有一成哦，所以一成空屋很可怕哎，这个60度用电低于60度，下面意思我们来看一下哈。那大家可能常听到，但是没有什么概念。好，这个60度指呢，哎，基本上你这个冰箱如果每天开着哈，那么电视一天开个2个小时的话，你至少平均用电呢是要55到62度。所以这个营建署就统计说，只要是60度以下，代表低度使用哦，你们家应该是没有什么人，就变成是空屋哈。习惯点蜡烛也不行。点蜡烛真的没用电，90后真的思考逻辑跟我们不一样，这家可能是点蜡烛，我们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房租付20000块，在家里头用点蜡烛，真的很奇怪了。好，那这个那什么叫做新建余屋？你常听到这个名词，新建余屋，我刚刚说现在全台湾差不多有7万多户，比例也非常惊人。那么基本上就是在5年内盖的房子哦，那也是低度使用，叫新建余屋。比较新的房子也是有7万多户。好，这些房子可不可以买呢？那你也可能听过一个名词叫做鬼城，鬼城。就是你住搬进去住之后呢，发现怎么都没有人，那么有些人你可能看不到，那看得到就只有你自己哦。这种房子可以住吗？这是现在大家的疑问哦。那通常这些房子应该是比较便宜的。我们看网络上啊，目前在卖的房子有40多万户在待售嘛，对不对？叶总这边的没有错。目前呢，我们统计随时在网络上有在卖的房子40多万户。40多万户哎，为什么买不到半间？对。但是哈，还有哦，在网络上卖超过1年的房子啊，在6都里面有9万多间哦。嗯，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很多人很多房东啊，其实他开的价钱哦，他其实啊并没有把它降下来，所以一直放在那边卖，卖不出去，卖了超过1年多。嗯，那我觉得哈，对房东来讲这是一件不好的事情啊。但是对于未来想要买房子的人来讲哈，我觉得天好天大的好时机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卖不掉。嗯，接下来想把它卖掉，只有一件事情，降价。降价。降价。再降价哦，所以刚刚讲那些地方可能都会降价。是是是，柯P有在脸书上 po 这几天连假说他很用心在看这个东区的考察心得报告。那么台北是计划来扣一个空屋税，这个 OK 吗？不 OK。你房子再扣，给你加税，你继续扣。那不扣的话，那怎么办？就要降价让大家来买咯。我觉得他讲的是店面哦，不是住家。店面哦，他讲的是店面哦。但是我觉得店面这件事情跟经济有关系。那他讲空屋税哦，年轻人听起来很开心很高兴。可是哈，你知道那些店面店房东是这样，我要租租不掉，人家又不租，我降租他也不租啊。嗯，所以不是我的原因啊。景气的问题啦。景气问题，还有经济的问题。经济的问题。那景气跟经济的问题到底谁的问题？政府的问题。那你现在变成要叫房东来缴空屋税，我又租不掉，然后又没人要租，然后又扣我空屋税，这什么？当然会一定会引起抱怨嘛，我不是说课税不行，但是如果从纯粹从这一条，应该会是有问题的，因为要解决的是经济问题，绝对不是这个空屋税的问题。那对啊，好，你觉得没有什么用？我们先看一下，现在余屋最多的是在新北市嘛，好，全台湾以前有个叫做03弹哈，鬼城大家听过03弹，林口三峡淡水，现在新鬼城万人做了，好，叫做淡新版。淡水、新庄、板桥，这些地方变鬼城哦。是六都来说，四爷不是也住在那边？啊，谁啊？四爷啊，是很多。这个哈，就新北市来讲哈，因为他这个今年累月盖了这么多房子，而且是大坪数的房子盖这么多之后，我们发现哦，最多的地方在哪里？第一个鬼城哈，其实讲鬼城的人听得不高兴，可是晚上去真的就没灯嘛，好，大家称鬼城比较听得懂。第一个就是淡水，确实有3116户哎，光淡水，光淡水。其实主要都是在淡水这个从化区那边啦，好，从化区那边，然后再来呢就是新庄区，第三个就板桥区，我想还有一个就是大概汐止、三重这样子。那这些区过去就是推案量极大的地方，极大的地方，所以它现在呢很多案子，我刚才讲超过1年没有卖掉的房子也蛮多的。所以这些房子呢，如果说你是在这边的租客的话，哎，这些地方可以留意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压力比较大啊，可以跟房东买了，房东快撑不住了，你这个时候溢价比较容易占到便宜。嗯，好，溢价比较，因为它卖不掉嘛，这么多嘛。那边房价掉多少？我这样讲好了，我用实际数字好了。淡水各位听过，最高曾经开40万在那边喊，对不对？可是它真正的成交大概只有32到34万。可是你知道啊，现在那些房子现在价钱是多少啊？大概20，没有，大概20啊，往不比较差的掉到18、9，好一点的21、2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成交价，因为量太大了。
开四十，现在180,000可能可以成交，所以就唬烂嘛。嗯，就是市场根本没有400,000，可是喊400,000，让你杀到340,000，你就好爽，杀20%，就打八折嘛。很多人喊说买预售屋打八折，400,000打八折好爽，320,000买到，对不对？嗯，不好意思，最高。嗯，然后那些房子如今已经盖好了，交给你，目前的成交价大概就在20-24万上下，看地点。啊，虽然他现在他的捷运已经都做好了，这个是新北的状况。那好，那我还问一下新庄呢？新庄板桥现在跌多少？哦，新庄哦，新庄，你看我们讲之前的那个头前从化区啊，嗯，头前从化区啊，开价开到60-70万呢。对，如今那边的成交从30几到40几啊，我们就这样讲，它确实就是这样。那你看打几折？假设70万的话，7.6×42，甚至不到6%哎。现在还是没人住。哈，6.7×42，有些还卖不到42万啊。哇塞！所以你不要听到七字头，不是哦，七字头搞不好7.6×42，哎，7.5×35，搞不好好像有些地方还可以。所以这地方可以过半来，就是开半来住，打折打对折来谈。我告诉你，那个地点很差，规划很不好的，打对折可能是刚刚好而已。OK。好，对。这样你不要再抱怨了嘛，因为3年前买到人买50-60嘛，现在你来买可以买到30-40万嘛，应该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。好，所以台北这边是新北市这边要承重啊，接下来对，接下来呢桃园，那桃园最多大家都知道是中立嘛，因为像那个青埔特区那一带都是属于中立的一个行政区嘛，那你看哦，中立呢有3469户，哇，其实到中立去买房子超便宜的，你知道那个坐火车或坐高铁多快吗？坐捷运啊，机场捷运对不对？直接就坐到高铁站，坐到台北市，哎，那边一坪才10几万而已。哦，10几万，有可能13、14、15、16，比比皆是啊。那边中古屋，像我最喜欢中古屋，对啊，更便宜了嘛。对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住在这里有什么问题？那可以买吗？中立10几万可以买吗？当然可以买啊，自住有什么问题？在贵版没对贝处，很便宜啊，不会再掉下来。不会啊，因为建造成本啊，建造成本一坪都要10来万的，还要土地的钱。其实这种房子建商去盖根本没什么赚钱。建造成本10万是不是？好了，我们开价12万了，让人家赚一点了。还有土地啊，还有土地。对对对，所以中立呢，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渔屋区哈，3000多户嘛哈。那接下来是桃园市，那桃园市呢，就是以艺文特区还有南崁那附近的这个区域里面，那也蛮多的，所以去这些地方买房子，基本上还有巴德啦哈，还有巴德余屋量也很多，去这些地方买房子基本上不会花太贵，也不会被贵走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量就是很大，所以离开了台北跟新北的话，我觉得在这些区域，哎，你不要看桃园了，桃园是工商大县呢，桃园有台达电，有什么？有很多广达，叭叭叭，很多啊，都在桃园。可是今天我如果是我在台北上班的话，我在买桃园的话就有点，对吧？对不起，台北上班，我刚才已经讲了，北投、万华、内湖、文山区，到处士林区，到处都有6到800万、900万的、啊，就像你买的那种房子，旧一点嘛。可是装修起来很漂亮、啊，对对对，像我那个样，对不对？黑土变黄金啊！好，这是桃园，对桃园。好，第三个鱼屋很多的，最近很夯的。第三个鱼屋很多的就是台中。哦，台中，台中。好，各位，高铁坐完桃园，下一站哈，直达车就是台中。台中周边的房子确实很多很多很多。对，所以你看啊，它最多这样，就在几个屯啊，北屯、南屯、西屯，就这几个区，北屯、西屯、南屯。好，那以北屯最多，北屯是什么呢？各位，那个捷运那条线啊，台中的绿线啊，就从北屯一路开，开到西屯，再开到南屯，最后开到乌日站嘛。所以北屯就是哪里？就是丰原下来的那个比较靠近那个。那边比较北边潭子那边，现在我们看的是前面都卖压比较沉重，这些都是可以考虑买的。哎，对啊，因为这一带的现在的房子这个蛮多，所以降价的速度也比较快。OK， 对对对对，好 ，OK。这个刚夏同学说桃园很好哦，这个搭飞机也方便哈。对，当年真的方便。对对对对对 ，OK。接下来高雄，好，高雄来了，现在很红很红啊，接下来了哈。对，人拢回来了，哦，人都回来了哈，大船在港哦。我想哈，这个高雄呢，目前呢，之前它是左营，它的渔量最大的地方是第一个左营，第二个三民区，第三个是南子区。那左营区就是高铁站出来的那整块区域嘛。那我之前有讲过，你看它的渔务2572。对。我教大家一下好了。坐高铁到左营站走出来，对不对？大家都急急忙忙下去坐车，或者去坐计程车或坐捷运，对不对？下次不要那么匆忙，到高雄就 easy 一下，好不好？请走出高铁大门，走到外面的阳台去。往外面一看，天空天际线这样一看，你看得到的大楼哈，爱丽咋办不 ？Man man，
哦，免哦，免一免免一平免二十万，安尼有舒服不？嗯，所以你一去到高雄就开心啊！你看这里看得到的房子都20万左右，重点是现在买会不会再被套牢？很多人高雄之前被套在那里。20万有什么好套的嘛？哦，也不会啊。一平20万有什么好套的？又有车位，又大楼新管理。对啊，好痛好痛。对啊。对啊，这买50平20万，不过1000万。对，这他每个月付2万，都已经可以买到1000万啦、啊。OK， 哦，所以这个是可以开心的。然后呢，高雄成交量最大，哎，各位都不注意哈、哦，正在男子那个男子区啊，对，因为它的捷运哈、哦，一路往北冈山再上去到男子，对，就是那个起头那里，所以那里的盖的房子也非常多，所以如果你在这些区域流量大的地方啊、哦，应该会有好的一个结果。哦，男子注意一下。正市区里面叫三民区，嗯，三民区是高雄市推案量相对大的地方，所以这些地方的这个余物量也多哦，所以溢价在这些地方可以好好的溢价。啊，台北市呢？台北市，我们今嘛台北市。咱今嘛讲啊，两个城市，这就该讲好了。台南市跟台北市哈是余物量上少的所在。啊，因为啊都无什么推案，没有地嘛。你在台北根本没有地推啊。你在台北有什么案子吗？都更啦，等都更。就等都更，没都更就全部都旧房子啊，没机会。那台南很不好意思。过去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推案量，所以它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余屋，所以这两个区呢，各位当地的开价都非常的亲民，也不敢乱开，好，所以其实它的成交量也蛮高的，因为它价钱相对不贵，台南很多房子都13万的呀。OK， 哦，12-13万，对，好，像这种鬼城呢，我们刚讲鬼城是说这余屋量比较大的啦，哈，有些地方如果被叫鬼城拍谁，我们就是那个形容词哈，鬼城房子是可以买，稍微你会心动吗？不知道，因为很便宜，就觉得要不要先买再说啊？嗯，先买再说。太冲动了，要多比较一下，多比较看看。可是有人搬进去鬼城，好像心态感觉不是太好。对，因为会就没有人住啊，因为可能他以前买的时候很便宜，结果过两年他又变便宜了，然后一整年下来他完全没有邻居。那买了之后他可以脱手吗？脱得了手吗？我觉得鬼城、啊，这现在很多乡民真的有在反映哦、喔。对，我搬进去住之后，就是管理员跟你理你。对啊，而且房价又是往下掉。我觉得鬼城是一个名词，如果鬼城有潜力，鬼城周遭的学区交通动线都规划很好，那表示说你是先看到哦，你是先看到，因为后面的人接下来会进来。那如果我刚刚讲那三样都不见，就是学区也没有，交通也没有，对不对？然后周边的生活设施也没有，那你就真的不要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些建商真的会造镇哦，造镇哦，什么意思？地很大，都没人住，他去那边造镇，想把你通。那个招潮引凤嘛，还是什么招蝶引凤进来？结果事实上那不可能有人，你知道很多地方嘛哈，比如说新店旁边某一些山区上面造了一大镇，那就没有什么住；或者到基隆比较山边造了一大镇，那没什么人住。确实你越买会越便宜，不是现在便宜而已，买越久就买越久就越便宜。哦，先来先抄那个。好啦，这个大家有什么这个哪边的区域有买房子的问题，欢迎大家留言哈。那我来问一下刘老师，你对于这种新建余屋现在有7万多户，你也看房子20-30年的经验哦，你会建议大家在这个时候出手吗？其实，特别是被归纳是鬼城的地方。其实新建的房屋啊，简单讲就是盖起来很漂亮，大间隔大距离。我对这个大间隔大距离的房子啊，一向不喜欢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当我住在这个里面，我晚上出去突然想要买罐啤酒啊，晚上舒服一下。我操，一下楼梯走好远啊，还找不到 seven 呢，是不是？所以这种大间隔大距离的地，这种哦，这种房子哦，我个人不喜欢，我还是喜欢。比较喜欢那种旧公寓，旁边穿个拖鞋就去 Seven 买个汽水啊，去买个卤味啊，牙齿痛了啊，耳鼻喉科看一看，很方便。你那个地方你要去看看个感冒，看个什么东西，其实很不方便。所以这种大间隔、大距离的这种余屋啊，对我个人来讲，不在考虑的范围。我马上帮你补充，年轻人看这个节目一定要看到内行。真正有钱的是这一种人啊，那是未来，那是未来，未来不是现在。所以你买房子不要想说越买越新，买到那个鬼城咔咔脚去。你知道像他这种人哈，就一定会在那里又旧又破，但是生活机能很好的地方。所以你要趁现在到那些地方去找那个很急着钱又旧又破，然后市区又很好的地方。为什么？将来都是这些大叔在买，而且会乱杀价。是啊，真的那个房子价值保值性很高，而且你只有趁现在市场不景气，这些屋主的心态才会下来，价钱才会下来。好，那现在这很大直白问，现在就是一个买便宜屋的时候，还是要再等一等？现在开始一定要看，我觉得啦，我觉得从现在谈一直谈到年底，应该是越谈越便宜了。
其实我也有经验了，就是屋主会开始动摇，因为大家再继续乱搞，就有机会房价还会再调整一下。其实我有经验啊，你在买房子确定要买房子这个前一年两年的时候哈，你就要不断的利用你的周末去看假日去看房子，对，哈，那这样的话你看了一两年之后，你不仅变成房地产专家，你可能对房地产怎么样购买，你也一个很清楚的概念，而且你去看，它才会有便宜的房子告诉你嘛。对，你不可能每天躲在家里头嘛，便宜的房子从天上掉下来，那是不可能的嘛。就是要先网站上面一直看嘛，房屋中介一直联络嘛，还有你生活周遭的地方也一直看，一直看看，看一两年之后，我保证你一定可以碰到你所喜欢的房子。